everyone, welcome to my channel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歡迎你來到我的頻道。大家好，新年快樂！這一條影片呢，是剛好我路過這個福州街，看見那個舞獅，分享一下，希望大家喜歡啊，支持一下，給我點個讚，謝謝，記得同我撳 like 先啊，多謝你啊，睇片啊。Use bathroom and we're gonna all go eat. Sounds like a plan? We got unload this? Yeah.哦，收工。福州街也做那个游行的路線嚟嘅喎，原來。啊，喺呢度 take 個 selfie 做個封面先。好多呢啲幫手維持治安呢啲都係中國女人嚟嘅喎。社區互助會啊，叫做社區互助會啊。社區互助會。社區互助會，我的煲冬瓜很煲冬，很普通，我的普通話太普通，沒辦法，大家包容一下哈。
哇，今天有点不同哦，这个灯是今天才挂在这里的哦。今天早上我看见孔子大厦那边有20多台的警车拍在那边，维持今天的治安。这里也有一台警车啊。今天早上因为我要工作，所以呢没有拍下来，有点可惜。明年吧，明年会拍一下。如果没有工作的话，现在也可以看见那些警车还没有完全撤走。那这边已经看到几台警车在这边。哇哦，哇，这边也有一台警车。你没有看见，因为镜头太细了。这里，这个跟这里有一个、2个，然后呢，这里也有一个、3个，这个4个。我这个手没有戴手套，好冷啊，我的手。赶快伸进兜兜里。今天这里一直一大串的警车，20台都拍在这边。因为呢，今天是唐人街那个华人的花车游行举着5星红旗那些人。其实我已经看了很多年了，觉得很闷，没有什么好看，都是一些很老的老太太化了很浓的妆，你自己想象一下是什么样子吧。当然这个鼓励老人打扮，证明他们是有活力，也是很好的事情。OK。新年快乐了大家一起快乐。看看现在这边有多少台警车，那边我不过去了，因为我赶时间去学英文，因为我趕住去學英文Because I need go to church, so I'm no time now. 1架2架 ，1 2 3 4 5。平時冇咁多車喺呢度嘅，同埋咧唔會有呢啲鐵欄嘅。平時是沒有這些鐵欄Here every day no this, today have this。數咗幾架我唔記得咗添，1 2 3 4，當佢4 5架啦大約5台。你看這些都圍起來了，警察還沒有走，警察都未走啊，警察叔叔police still here。呢度咧 here have 1 2 3 4 here have 4 police car 5 1 2 3 4 5 5架警車。點解遊行結束咗佢都唔佢做唔切可能成個唐人街圍住 canal here now is move maybe out this what's this can you tell me how to speak this English OK 留言俾我如果知嘅話
英文點講啊？嗰啲鐵馬。哇！呢度仲有一架好霸氣啊！依架打橫嘅。哇！呢啲賣嗰啲校長仔啊、風車啊，仲有啲花炮嗰啲咧，依家啊 close 啦。啊，今日唐人街咧都幾熱鬧嘅，睇個地就知啦。啊 ，beautiful color， 唉 ，beautiful color。最開心啊，望到呢啲啊 ，happy to see this。仲有鑼鼓聲喎。哇！唐人街係咪好熱鬧呢？幾多人過新年啊！不過依家我係睇啲已經係 finish 咗㗎啦，水尾到冇啊！啱查到呢啲鐵欄呢叫做 Iron Fence。Oh my god！Big snow！ 哇！諗唔到呢咁大雪，咁大雪！放學啦！哇！已經落到鋪滿咗白蒙蒙一片啦 ，Big snow！ 哇！大家，你睇下 ，Oh my god！ 啊！大風雪啊，不得不咧又戴呢個冷帽，又哎呀，嬲到實啊！哎呀，好大風雪啊，真係。不過好好玩喎，都好多人企喺街度喎，犀利犀利，企耐一陣間。This is Canal Street。Big snow 啊，好大，好似好震撼嗰啲感覺啊！鋪天蓋地都係落緊雪，但係呢，我個身係冇濕嘅，幾好玩。呢個呢就係落緊雪嘅唐人街啦。犀利啊！鏡頭都濕咗啦。不受控制啊！嗰個鏡頭，因為隻手濕咧，冇辦法撳啊！哎呀 ！Oh my god！ 好大雪，好大雪，真係。不過我都唔知呢場雪要落到幾時。How long can stop this snow? Oh my god! Big snow！ 呢場雪啊，都唔知落到幾時。你睇下佢嗰把遮咧，都已經咧載滿晒雪啊！呢個人把遮，The umbrella have a last snow。仲好多人好興奮喺度玩。我都未完返屋企住，企多一陣，因為唔係好凍。这一條影片就分享到這裡啦，謝謝大家，下集見啦，拜拜，新年快樂！如果喜歡我的影片，喜歡我的頻道，把我的影片分享給你的朋友。訂閱了沒有啊？現在訂閱好嗎？如果沒有訂閱，你記得訂閱啊！多謝你啊！拜拜。